驴腿来喽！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在北方焖子是宴席上少不了的一道佳肴，560只来条大驴腿。今天天气凉，我们冻驴腿做焖子，开蒸。把驴腿先洗一下，看看这驴腿上面全是肉。驴腿肉比较厚，给它分开一点，肉分开容易冻烂，也容易入味。关节的地方也给它取开，放上葱姜，倒上料酒，火点起来，给热腿出血沫。把配菜切一下，现在把卤驴腿用到的调料介绍一下：草瓜、山楂、豆蔻、鲜叶、桂皮、花椒、栀子、八角，把它们装到布袋子里，都磨上来了就撇掉，水烧好了捞出来，锅中倒油，另外倒入盐、葱、生姜、小葱、香菜，慢慢的把它们的香味炸出来，炒到葱边微微发黄，加水，放入料包，再来点干辣椒，加糖色调色，来这碗花椒酒去腥，加半碗生抽，加食盐调味，放入驴腿。好大的鱼啊，把火加旺了，准备点红薯粉，用温水泡一下，盆里来点红薯淀粉，加水把它卸开，切点芥末，朋友们，这驴腿煮了三个小时了，也熟透了，出锅。哎哟，这驴腿够大呀！把驴肉先撕下来，这个闻上去太香了，难怪人说天上龙肉，地下驴肉啊！驴腿肉切小块，做焖子。把卤汤里的油撇出来，等会熬焖子用。锅里倒点油，滑滑锅，这样做焖子就不糊锅了。倒入卤驴腿的汤，现在下入芥末，倒入红薯粉条，加盐调味，加点芥油增香，缓缓倒入红薯水淀粉。这个过程要不停地搅拌，这可是个体力活。倒入撇出来的卤汤油，焖子要多加油才香。现在倒入切好的驴肉，最后加入小磨甜油，这可是做焖子的灵魂。好嘞，把焖子盛到容器里，香气扑鼻啊！放上蒸屉。放上焖子，盖盖，火加起来，大火蒸20分钟，再切点卤驴腿直接吃，切薄一点。这腱子肉包着一层筋，看着就显瘦，看着纹理多漂亮，一层肉一层筋。焖子好了，出锅。朋友们，我们的焖子炼冷了，现在把它扣出来，
把门子切一下。酒倒上，来吃这驴肉焖子。啥都是能吃的，主要是驴肉还粉条。好吃吧？这不是软软糯糯的。再来红牛，这牛肉吃起来是越嚼越香。腱子嘛，朋友们看一下这驴肉焖子，口口弹弹的，看起来很有食欲。有点像肉皮冻。来，驴肉吃着，咱们走一个，走一个。好好下酒菜。这蘸料也好。天上驴肉，地下驴肉，这驴肉就是好吃，太鲜了。这驴肉是你多嚼一嚼，越嚼越香。这驴肉焖子，越吃越想吃。焖子，焖子吃着，就喝着。你就见着这个金夹肉，这个就有点香。能够吃个，边吃边喝。吃口菜解个腻。这生菜是个好东西，我要来一块。哎呀，驴肉就啊，天天富有啊。